秋天一定要吃的10道家常菜，最后一道价值100万。第1道，注意看，把鸡蛋放锅里蒸一蒸，这就是最近火爆全网的酱油蒸全蛋。没想到这么好吃，做法巨简单。空碗中来1勺葱花，2勺生抽，2勺纯净水，1点鸡精，搅拌均匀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您就点个关注吧，方便下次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打入4颗鸡蛋，水开放入锅中蒸5分钟，高蛋白的摄入，好吃还不胖。你们都快做起来吧。第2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在家做干锅花菜，千万不要焯水，那样就是大错。今天试试我这个做法，看一遍就能学会。首先把花菜切成小朵，放1勺盐，用清水给它浸泡个10分钟。这一步能有效去除里面的虫卵和脏东西，还能清洗得更加的干净。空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搅匀备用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默默的点个红心鼓励一下，这样的人最善良可爱了。炒花菜千万不要焯水，你只要像我这样慢慢的煸炒，煸炒至微微焦黄，这样做出来的花菜可比用水焯的还好吃。另起锅把五花肉煸干，放蒜末、小米椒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1勺这个干锅酱，这个干锅酱很多饭店都在用，还可以用它做干锅鱿鱼、干锅包菜，味道都很不错。最后倒入花菜，放点蒜苗，大火翻炒个9、9、21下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干锅花菜好吃又下饭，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3道，谁能想到只要1块豆腐和1根大葱，自己在家就能做出一道人间美味。做法简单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的，建议收藏。先把大葱切成马耳朵段放入碗中，加少许老抽、生抽、蚝油、白糖、淀粉，适量清水，搅拌均匀备用。豆腐一定要用手掰，这才是这道菜的灵魂所在。碗里打入1个公鸡蛋，搅匀打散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默默的点个赞，这样的人可爱善良还非常有爱心，不想某些人看看就走，一点爱心都没有。锅中油热下豆腐，用中小火煎至8面金黄，然后再倒入调好的葱段，用大火收个汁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葱烧豆腐，葱香四溢，比肉还好吃。学会了你也回家做起来吧。第4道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西葫芦买回来，你就和我这样做，真的比肉还好吃。首先把西葫芦一切为4，去掉中间的囊，再切成我这样的长条，放入盆中撒适量的盐，给它抓拌腌制5分钟，杀出多余的水分，再倒入清水洗去咸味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分享做家常菜的小技巧，麻烦您就点个小红心支持鼓励一下我吧，非常感谢。拽干水分备用，另起锅下入五花肉炒出油脂，再放葱姜蒜小米辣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1小勺这个很多饭店都在用的干锅酱，用它做干锅包菜、干锅虾味道都很好吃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用放了。炒出酱香味后，再倒入西葫芦，大火翻炒个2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这样做的西葫芦香辣入味又下饭，你也赶紧收藏试试吧。第5道，很多人把蒜苗买回来直接下锅就炒，那样炒出来硬邦邦的，一点也不入味，颜色也容易发黑。今天分享一个更好吃的做法，先把蒜苗切成小段，再把口蘑切片，水开下入所有食材，加1勺盐和食用油，这样烫过的蒜苗颜色碧绿不发黑。烫1分钟捞出来，挤干水分。锅中油热，放5毛钱五花肉，给它煸炒出油脂。我每天分享一个做菜小技巧，麻烦您帮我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嘛，谢谢大家。再放点干辣椒和蒜子，好吃的关键就是放2小勺这个干锅酱。这个干锅酱是不辣的，没有防腐剂，用它做干锅花菜、干锅包菜等干锅系列都很好吃。其他的任何调料你都不用放了。最后倒入蒜苗，继续翻炒个2分钟就可以出锅啦。你要是学会了，又多了一道下饭菜。第6道，这是我家小朋友最爱吃的一道家常菜，每个星期都要给他做上好几次。做法特别简单，准备2块钱土豆切成小丁，油烧热后下锅煎，给它煎至表面微黄备用。然后把葱姜蒜炒香，再放点肉末炒熟，炒至变色，加料酒，一点点老抽，继续炒至上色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您就点个关注吧，每天学一道，让您的家常菜丰富起来。炒好后倒入土豆丁，调味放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，少许水淀粉，大火翻炒至入味就可以了。这样做的肉末土豆，我家孩子能吃2碗饭。第7道，我告诉你呀，以后你要是想吃香辣虾，我教你在家就能做，香辣过瘾，比饭店的还好吃。新鲜的大虾剪去头部，轻轻一挤扯出虾线，然后虾背上划一刀，方便入味。在表面撒上一层薄薄的淀粉，用我的手抓拌均匀。6成油温放入大虾，炸2分钟捞出，再下入土豆，也同样炸熟备用。锅留底油，下入葱姜蒜辣椒炒出香味。好吃的关键就是加入2勺这个饭店大厨都在用的干锅酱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用放了，用它做干锅花菜、干锅鱿鱼都非常好吃下饭。炒香后放入大虾和土豆，搭配点洋葱、芹菜，大火翻炒均匀入味即可。这样做的干锅虾好吃到连壳都不用吐。第8道，是吃什么都没胃口，那你就试试这个非常下饭的农家一碗虾，实在是太香太好吃了。首先青椒切成滚刀块，放入锅中，
炒至断生成出备用。油热下入4颗鸡蛋，一面煎至定型，翻面继续煎。有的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是他会给我点赞，这样的人最可爱了。煎至两面金黄成出，切成我嘴巴大小的块。热锅凉油，放入五花肉，小火慢炒，炒出油脂，炒至微微焦黄下拍蒜小米辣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一勺这个干锅酱，这个酱很多饭店都在用，没有添加防腐剂的，吃起来更放心。平时用它做个回锅肉、干锅虾，随便炒个素菜都很好吃。放入炒好的青椒和鸡蛋，来点青蒜叶，最后大火翻炒个3七21下即可出锅，香辣下饭，看着就食欲满满。不知道吃啥你就试试这个菜吧。第9道，朋友们注意看，以后你们要是想吃鱼香茄子，可千万不要过油，那样既浪费又麻烦。首先茄子切成长条，接下来才是重点。加炒菜2倍的盐腌制5分钟，腌出多余的水分，然后加清水清洗掉多余的盐分。每天都分享一道家常菜小技巧，要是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关注，别到了做菜的时候好找不到视频了。然后攥干水分备用，调鱼香汁就记住这5、4、3、2、1： 1勺清水，4勺陈醋，3勺生抽，2勺白糖，1勺淀粉搅匀，油热下5毛钱肉末炒出油脂，再放姜蒜，1勺豆瓣酱炒香，炒出红油，倒入茄子翻炒出酱香味后，加入调好的鱼香汁，翻拌均匀后炖2、3分钟，最后放青红椒、葱段，大火翻炒个5、6、7、8下即可。这样做的鱼香茄子软烂入味，一点也不油腻，真的太香太好吃了。第10道，以后豆角不要总是清炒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个干煸豆角，香辣入味，好吃又下饭。首先豆角给它切成长一点的段，油温烧至180度，倒入豆角，炸成我这个样子捞出，然后把姜蒜、花椒、干辣椒炒香，调味只需要放1勺这个干锅酱，其他什么都不用再放了，用它来做干锅虾、干锅鱿鱼，味道都很不错。炒香后倒入炸好的豆角，大火继续给它翻炒均匀，撒上白白的黑芝麻就出锅了。这样做的干煸豆角给肉都不换。